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今天带来了一个喜欢猫的人，不，只要是喜欢动物的人，一定会愤怒的内容。 12月20号，韩国一位很有名的宠物猫 YouTuber 在 IG 发了这样的贴文。今天一大早心情就非常不好，有人在 YouTube 光明正大的上传了欺负动物的影片，看到缩图里那些受害的猫咪们，心真的要塌下了。为什么要那么欺负比自己弱小还不能说话的存在呢？然后请求网友们能够参与，要求警方调查这个人的青瓦台请愿。所以这到底是什么样的频道呢？他这个频道没有频道名，而头像是一只猫非常痛苦的被吊着的照片，然后在频道介绍上写着，禽兽的人就是杀人魔，是错误的科学，把猫的人当成是杀人犯的人才是真正的杀人魔，因为你们是想害从外来种有害动物保护生态圈的善良的人，把猎猫当成是谋杀的人，就跟害善良的人没有两样。你们开手里啊！这个人从两个月前开始，一共上传了4个影片，每一个影片都是分别用不一样的方式来欺负不一样的小猫。他不止把小猫们关在非常小的笼子里，还用胶带绑住小猫的腿让它不能动，还用树枝一直刺好像是生病的猫咪。看他的头像、频道介绍、影片内容的话，这个人根本就是个 psychopath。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啊，十八，疯了，真的，到底是要在什么样的环境长大才会变这样呢？有没有方法让他受到一样的惩罚呢？心真的好疼，用生命来开玩笑的家伙们都要遭到天谴，真的要遭到报应。一直以来我介绍过很多有上青瓦台请愿联署的韩国争议问题，但是因为我觉得好像有点就好像是在煽动大家一起去参与一样的感觉，所以除了台湾女大学生事件之外，我从来都没有留过请愿联署网址，也没有请求大家去参与联署。但是这次真的是想借用司法机关的力量来惩罚这个畜生，来处罚这个垃圾。在进入网站后，点击右下方蓝色正方形按钮，然后用自己的 Facebook 登录，再按一下右下方同样的蓝色按钮，最后点右下方的确认就完成了。最后我们来看一下韩国 Kelop 2020年度歌手排行。对了， Kelop 今年没有公布从2015年到2019年连续5年针对13岁到29岁的年龄问卷调查的年度 idol 个人排行。这理由是因为有很多网友们指责这个排行会提供同队成员们的个人粉丝们之间的矛盾。十位 Porkim。9位花萨。8位 Red Velvet。7位吉库。6位永涛。5位 TWICE。 4位 NEWO。 3位 BLACKPINK。 2位 IU。 1位 방탄소년단。문별아할말있어오생일축하해존댓말해주세요생일축하합니다크게얘기하시라고요생일축하합니다